T-minus 10, 9, 8, 7, 6, 5, 4, 3, 2, 1. 私人太空探索公司 SpaceX 已经成功发射。这个系自从喺上年9月一枚火箭喺发射台爆炸之后，首次成功发射升空。SpaceX 喺星期六从加州嘅范登堡空军基地将火箭发射到太空，并且成功地将第一次火箭喺太平洋地区嘅驳船上降落。呢个系开发可重复使用嘅火箭组件嘅一个重要步骤。猎鹰9号火箭喺太平洋时间上昼9:54发射升空，上面载有10个通讯卫星，预备喺返回地球之前放置喺预定嘅轨道上。 第一次火箭大约喺升空8分钟之后喺海洋驳船上直立降落。自从发生上次嘅爆炸事件之后，有关方面改良咗喺星期六发射嘅火箭，包括重新设计嘅开罐。SpaceX 亦调整咗加油嘅程序，以尽量减少危险。SpaceX 系一间私人公司，预计将会喺明年开始运送美国宇航员进入太空。佢仲计划明年发射飞到火星嘅太空船。 该公司希望通过开发可以重新使用发射嘅火箭，以降低未来太空任务嘅成本。